这么早，我还没有睡觉。我刚回家呢。喝了吗？喝了点儿，喝了一点儿，喝了一点儿。睡不着。睡不着，好难受哦。也没有人陪我说话，就可以开直播了。多了，难过。也喝多了，难受，喝多了难受。
快去睡觉，我睡不着。咋又开了？我不知道自己可以干什么。然后我也睡不着，反正我也睡不着。卸妆，我已经卸妆了，看不出来吗？我现在是素颜，我是素颜。谢谢名字，谢谢名字，谢谢谢谢这个时候还愿意给我刷礼物的人，谢谢。啊，这样真的很难受。对啊，真的很难受。妈的，早知道不出去喝酒了，喝了一点酒，我的妈，微醺了，我更难受了。操！操！操！他妈的，不会明天有人把这些录下来看我笑话吧？先喊星星，但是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找谁跟我说话了，谁跟我说话？没有人跟我说话，妈的，谁跟我说话？卸妆不卸妆了，我是素颜，操，我是素颜啊，没有粉妆，没有粉妆。妈的！吉吉来了，吉吉，我今天找他了，他没有出来陪我。吉吉没出来陪我，他现在很高兴啊，他喜欢的人很高兴。祝福你呀、啊，宝宝。祝福你啊，宝宝，吉吉祝福你，祝福你幸福快乐，好不好？不可以哭，我在直播呢，不能哭，等我把他封了，操，不可以哭哦，不可以哭哦。不可以哭，谢谢心态，我没喝醉，我知道我自己在直播的，谢谢心态送来的花朵，谢谢钱送来的，送了个啥呀、啊？送来一个古偶剧，操。喝多了，操，没喝多，没喝多，我还知道我自己在直播呢，但是我就是想说好话，我想说好话，说好话可以吗？我可不可以，我可不可以说好话？可以说好话吗？我想说，我想说，说什么？先给我刷包礼物，我再说。我是网红，网红要先赚钱，从喝多了也得赚钱。